自覺太自由，再也變不出驚喜。避了你至少幾千百公里，原來為了讓你不要再度被提起。遇不到他，怎夠肯放得開你？願我那未站在馬德里，傷心就旅行，盼會遇上安分，在地球盡處共我擁吻。最怕世上有遍，發覺沒有此人，冰島也沒有避世的小鎮。一生在旅行，買票預了雙份，站站停下，最後也空等。畢竟也自由過，算有幸也不幸，當作四出消遣散心，預備66歲初吻。